家好，我是小猴认识的猴哥。今天是2025年7月4号，最新的消息啊，万科年内第6次向深铁集团借钱啊，金额不超过62.49亿。那么这个借款呢，能否助力这个万科化险为夷呢？那么房地产企业终极的出路到底在哪呢？现在啊，据传啊，深圳地铁是要把万科这个坑啊，要把这个扶坑以及化债的手段啊，要举整个深圳国企的这个手段来讲，来化这笔债了啊，就好像现在各地方的城投一样。什么意思呢？我们可以看一下广西柳州的这个化债，可以说啊，是举全区之力来化啊。可以说每个地方都有自己的柳州以及独山。那么贵州跟广西的幸运呢，就是柳州跟独山啊是在自己的地盘上，但是万科呢只在一些深圳某些人的仕途上。首先来讲啊，万科的危机啊始终是要渡过去的，但是很可能啊是我们想象不到有多种方式化掉。但是万科这一次的这个借款金额达到62.49亿，用来偿还万科在公开市场发行的这个债券本金以及利息。前面啊，万科已经向深圳地铁集团借了5次，金额都没这么大哦，分别的金额是28亿、42亿、33亿，不超过15.52亿，不超过30亿。那么这一次直接借到62.49亿。那么这一次的这个借款呢，万科也表示是用于偿还公司在公开市场发行的债券本金以及利息，期限不超过3年。那么万科2025年1季度的这个报表就有8833亿流动资产，其中呢，房地产开发库存占了一大半，货币的这个现金是755亿，流动的负债呢是6777亿，有息的负债是3658亿。那么现在这个资产呢，按照现在房地产的走势，实际的这个价值啊，很可能是抵消不到这个账面上的价值了。如果说房地产市场没有尽快的止跌回稳啊，那么资不抵债的问题只会越来越严重。这不是深圳国企能不能救的问题，是要拿出多少真金白银来才能把万科救回来。那么万科现在持续的这个亏损，其盈利的水平呢，在房地产低迷的这个环境下提升是相当之困难。在这种情况下，指望万科卖资产自救可行性是不高的。但是我们没有看到万科像万达那样子大规模的卖资产自救。那么现在呢，万科只是向第一大股东输血型的这种自救，用于偿还债券本金以及利息，利息为每笔借款提前还款日的工作日全国银行间同业筛借中心公布的这个1年期货贷款市场报价的这个减66个基点，按照6月20号的这个报价，也就是2.34%，利息是相当低的啊。这已经是年内第6次借款了，全部加起来总额已经达到211亿了。那么万科的今天真的是依靠深圳地铁的大义啊，实在是没办法，摊上了这个万科，深圳地铁没有办法。之前吃一点蛋糕，现在真的是要挨砖头，忍着哭也是需要时间的。为什么深圳地铁如此大方呢？首先深圳地铁手握万科27%的股份，去年因为万科亏损，自己账面上已经大出血超过300亿。换句话来讲，就是救万科就是救自己。深铁必须在这里稳住这个局面，不然呢，自己万亿的资产版图就要凉凉了。然而呢，今年这个借款的频率实在是令人诧异。截止到目前呢，万科2025年顺利已经完成165亿的这个公开债务偿还，年内的境外公开债清零，未来2年呢也没有境外的到期债务。但是2024年万科审计报告显示万科有息负债包括短期借款、1年到期的长期借款、1年到期的这个应付债券合计人民币1583亿，扣除掉已经还款的165亿。接下来呢，半年时间万科要还的钱是1418亿。记得前几天万科召开股东大会，
董事长辛杰以首次万科董事会主席的这个身份亮相发布会 C 位啊，左右坐的是执行副总裁余亮以及万科监事会主席、工会主席解冻。这是万科对管理层调整之后，余亮以及辛杰首次出现在公众场合。那么辛杰代表万科向股东陈述2024年出现年报亏损，资金链承压，辜负股东的这个期望。余亮的表情呢就耐人寻味。当然了，强心剂还是要打的。那么会上说自2023年以来万科借助政府各类的这个支持性的政策，已经盘活项目61个，可售货值约7330亿。过去2年的万科已经盘活的这个资源累计销售新增销售额为212亿，其中2024年贡献了111亿，对这个业绩贡献了正向的反应此外呢，万科在积极把握这个政策趋势，充分利用专项债收购存量土地以及存量商品房，实现资源盘活。目前呢，有15个这个项目列入市级的清单。事实上呢，万科确实在自救，但是第二曲线已经开始显现。报告期内显示租赁的这个住宅业务含并表的业务，也就是博裕业务，实现营业收入是8.84亿。同比增长 6%， 一季度博裕新扩展的这个房源是5213间，新开业的是4001间。万科物业新拓存量项目年化收入增长超 50%， 业内率先推出了弹性定价体系服务模式，存量改造深圳城市广场于季报发布同日开业实现了 97% 的出租率。那么物流业务出租行业率先领先于行业内，那么冷链营收呢双位数增长。不过呢，那么租赁住宅、物业、物流等业务同比增长，但是规模难以对冲开发业务的这个下滑。目前呢，持有的货币流通值是755亿。有息的负债是3658亿，那么资产负债率仍然保持在 73.5%， 实现了大宗交易签约额是38亿，涵盖办公、商业、公寓、教育7个项目。本身把企业债玩出花了，现在完成DeFi账务债的这个模式本金到期以债养债，借新还旧，越滚必然是越大。跟政府债不一样的是信用评级都已经垃圾级了。按照一般的商业逻辑利率肯定是需要风险保障的，但是实际上贷款的利率只有 2.3% 到 2.5%， 比这个地方发债的利率还要低，跟市场的信贷来相比也低于认为优质的房贷利率也就是居民端的利率，可以说是混血的优势。当然了，你要是参考国内这个评级机构，只要不爆雷，他都敢给你3A 的最高评级，出事了呢也没见得谁负责，所以何必要跟钱过不去呢？至于到期的债务来讲，可以拿集体负债来停坑，反正集体负债也就是领导说了算，出事呢也未见得谁负责。其实5月的时候已经是清楚了，金额都差不多，本金加利息不超过62.49亿，其实就是从股东那里借款，然后偿还到期的这个债务，保证不出现实际上的暴雷。至于债以后怎么还，只能是寄望于房地产突然爆发。如果说房地产突然爆发要求又比较高，现在的年轻人收入爆发性又没有出现爆发式的增长，而且呢，地产的历史遗留问题有显著的进展，同时呢，要求改革特色预售制的风险同承担机制，只能是拖一天是一天，不允许短期的实际上暴雷。一旦暴雷出清还是不出清呢？恒大不出清到底是给谁留时间呢？反正万科这个事情只能是说依靠自身的造血能力，或者是说寄望于政府的政策引导性的地产市场能够止跌回稳，不然的话，现在用各种能力努力化债，现在它只有2条腿在走路，造血能力不足，而且呢，完全纳入了地方监管范围内进行大规模的整合以及梳理那么管理模式会发生非常大的变化。
好的，我们就万科的事情我们先搁到一边。南京超级大盘近1200万的维修资金啊，遭到一条龙的这个套用，19个人涉案，2个人批捕，官方回应啊将重新启动这个审计。本身呢是用于这个小区住宅专项维修资金的，却成了某个人的提款机。业主才发现啊，整个资金账户已经被动用了1200万。那么住宅专项维修基金啊，是专项用于住宅共用部位以及共用设备的保修期满之后的维修以及改造。改造的资金呢，可以说这部分资金是属于全体业主所有，用于保障业主保修期满之后共用的部位以及共用的设备设施的维修以及更新改造，不能挪用他用。但是这个震惊四座的南京住宅维修资金套用的这个事件，就发生在江宁区的天地新城小区。这个是建成20余年的这个超级大盘，由天全、天晴、天基、天星、天一7个组团组成了，总的面积呢达到58.57万平方米，累计的住户呢是5000户，登记的车辆呢是3000多辆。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小区的卫星云图啊。这个图在这里，我们看一下。根据每日经济新闻的记者从知情人处那里独家获悉啊，江宁区公安机关已经对这个防水维修以及消防改造工程中涉及的19人进行了调查，2个人呢被检察机关批准逮捕。那么包括业委会原主任徐某、涉嫌串标的施工单位负责人郭某。那么受访者提供的这个图啊，这个是江宁区住房保障房产局、江宁区城乡建设局关于对于某某国际项目管理公司以及咨询有限公司投诉的调查处理通报啊。还可以看一下南宁市江宁区人民检察院群众寻法的回复函啊，这里面可以看得到，说对南京市江宁区天地新城小区防水维修以及消防改造的2个项目相关单位的涉经济犯罪立案侦查，对嫌疑人刑事拘留啊。根据江宁区住房保障局的维修基金办的办公室负责人向这个记者透露啊，接下来将对这个工程项目重新启动审计，对于物业管理领域出现的骗取、套取住宅维修资金等行为，坚决要追究他的弄虚作假的责任。这个街道办的居委会的主任李启东表示啊，这是近年来发生的这个最惨痛的事件，希望能起到震慑的作用。震慑有什么用啊？可以说钱都被人家骗走了，都花了，可以说是一条龙的串通。房产局的负责人向记者透露啊，在审查资料过程中发现了一个奇怪的现象，小区产烟探测器的招标数量以及施工单位、根据审计以及监理单位这3方的检测单位统一都是2700个啊，可以说是一连串一条龙服务啊。记者获取的2份的城乡建设局的文件看啊，天地新城维修工程项目最高投标限价以及结算审核成功的这个文件里面出现问题啊。该局对南京永平建设项目管理有限公司对多名的这个注册造价工程师进行通报，建议呢上级主管部门予以不良行为记录以及信用扣分，并进行差异化监管。参与的公司就存在违法违规行为，对多名的注册造价师的问题将进行信用扣分，已经在批准逮捕了啊，对其他的小区起了警醒的作用。现场有多处的偷工减料啊，63岁的南京市民王丽萍一记得自家的这个房子养老无忧，住房的维修资金账户上是有6000块钱，每年还有一点收益，就是利息。去年呢，业委会依此公告，计划呢动用947万的公共维修资金在小区里面修路啊。有邻居在聊天群吹哨啊，说大家赶紧看一下自己的维修基金账户被扣钱了。那么在南京房产微政务服务号的这个房帮您一看就知道，自家的资金啊直接被扣去了4392元，仅剩下1521元。邻居的这个房间大啊，直接一下就被扣了1万块。这个专项资金突然消失了，这个消息就在这个小区群里面流传，
越来越多的业主呢就发现自己的账户被动用，质疑的声音此起彼伏。根据业委会发布的这个小区道路出新方案征集意见稿，工程包括提升路面的造景以及检查井约560个，雨水防止雨水渗漏的约为890个，提升路牙侧石以及部分破损换新，路牙石材质以及原来的道路一致，预计114公里。原来的混凝土路面做路基，在路基上铺筑这些路面层，预计呢总面积约为5万平方米。小区出的这个新道路统计是5.7公里，工程各部分的按政府造价计价规范计算，综合单价是约为947万。那么工程款呢，你申请小区的公共维修基金支付。这个业主呢，朱斌就对这个维修基金账户被扣除非常的不解。在记者调查过程中，他直言不讳说，前期动用维修资金做的这个工程项目还没有解释清楚，那么业委会是又要扣钱修路。用他的这个解释小区内部修路怎么统计出114公里？这个距离基本上都可以从南京到扬州了。现在截止到2024年8月9号，维修的这个资金可用额度为4159万。那么2021年到2024年分别以这个电梯更新、防水维修、消防设备维修等原因累计拨款1189万。申请的这个方式就是通过业主大会，根据房产局的核实弄虚作假的核实情况的函，这些阀门存在偷工减料，而且是数量造假。记者去现场了解到天一主群6栋的这附近草坪上换新的这个砖砌方形的阀门井盖拎起来是十分方便的。这个井盖是轻质复合材料，这个单价呢，国内的电商报价是100块钱一套。然而呢，维修中心审计的这个结算报告显示小区的阀门井为铸铁型这个井盖井座，而且井盖部分结算的单价为445元一套。审计的显示呢，就是防水卷帘门换了27堂。记者在地下车库注意到，部分的消防卷帘门甚至没有标牌，那么部分只有生产厂家没有新装的痕迹，只有卷帘门更改了控制器、消防管道、消防泵，并不是换新的材料，而是这个表面被刷了红漆或者是蓝漆。前文提到的这个感应探测器核实的清单是2700个，但是业主实地核查接入这个消防报警主机的这个感应器实际的数量是464个。根据审计结算报告那么就这一项就虚增了维修资金超27万，超过将近5-6倍这里面就可以看得出来贪污了多少钱了。中标的维修防水的项目方面中标的单位是江苏贤德建设工程有限公司，将这个投标文件修改为暂列金额，未被废标反而是被中标评标的委员会5名这个评标委员中有2人是业委会成员，并未委派具备中级以及以上的工程类相关职称或者是具有工程建设类的执法资格的代表参与评审评标，涉嫌违法违规。此外经业主核实人防车库以及非人防车库的喷头总安装数量是2977只，审计结算报告以及检测报告为这个 DN15 型喷头数量是4000只，远多于车库实际的安装数量而且消防设备改造工程没有消防改造的设计图纸，也没有规范的竣工图。中标的这个单位南京恒天伟智能有限公司投标报价综合的单价以及业委会招标的这个控制价综合单价一致对比超过 65%， 涉嫌串标。那么业委会的这个成员工程管理能力有限，这么大的维修资金是如何申请拨款的呢？他的方式是通过了业主大会，实际上业委会是绕过了业主大会的表决过程，是以应急维修工程名义进行申报的。实际上业委会在推动电梯更新以及防水维修、消防设备维修3项
工程上做了巨大的努力啊，对于改善小区的环境以及业主的生活水平是有必要的。可以说啊，现在业委会腐败问题啊，真的是层出不穷啊。原先是为民请命，但是呢，遭遇到这种情况啊，有钱赚那干嘛不赚是吧？本来就是一个小芝麻官啊，维修基金又这么多啊，串标啊，一起骗取这个钱来花一花啊，肯定是要冒险，就跟之前的和尚爸爸是一样的。本来呢，一开始是献善心，但是后来是吧？本来就好色是吧？借着这个大旗啊，有那么多妞是吧？包括来这边生小孩的这些妇女是吧？啊，这些少妇们啊，身材好的啊，傍上自己啊，有那么多人吹捧自己是吧？那肯定很正常的这个事情。好的，这一期的节目我们就讲到这里。猴哥出品，必是精品，咱们下一期节目再见。